加工机运作时，由预热会产生很大的油烟雾，甚至这些的油烟雾呢，会危害到厂内的工作环境以及员工的健康，就像是吸食了二手烟以及炒菜时没有用抽油烟机一样，会致癌。那有什么方法可以来改善呢？为什么会产生油雾？加工机所使用的切削油在机器运转时，如高压供油、高速切削、研磨加工等过程中飞散所造成的。油雾弥漫中，工厂的能见度降低，意外危险事件的概率大大增高。没有改善这些油烟雾，员工长期吸入也会大大影响员工健康。最近环保局也针对了加工厂废气、花聚酯在各处安装了 AI 判烟侦测系统，民众检举而被环保局抓个正着。稽查人员夜间突袭位在彰滨工业区的某间工厂，发现厂房正在排放废气。废气从屋顶和窗户排放出来，现场灰蒙蒙一片，连视线都看不清楚。只要工厂有在排烟，就会被 AI 监控回传到环保局的群组，也会搭配 PM2.5 浓度观测。比如说像这个红色呢，就会就是数值比较高的，那绿色就会数值比较低的部分。对，有可能就是有排放污染。也就是如此，环保局抓到2间排烟异常的累犯工厂，依照空污法最高开罚2000万罚款。把这个空气污染防治设备关掉那一散大量空气污染物散布在空气中。环保局表示，别以为在工业区偷排废气会难以分辨污染源来自哪间工厂，因为只要透过科技监控，还是能揪出违法业者。所以安装油雾回收机，能相对减少厂内的空气污染、油烟雾的扩散，免除不必要的检举与责罚。让我们一同来维护工厂环境与健康。